声中挥舞党旗，国民党台北市长参选人丁守中想力拼蓝军久违胜仗，但前方却有困难无法划破。5月15号，丁守中特地拜会连战，希望能化解4年前因为北市长初选丁和连家结下的恩怨。不过连胜文却说，目前没有替丁守中站台计划，难道双方心结还在？我觉得这方面完全没有问题哈，现在都是基层的拜访。 那么每一次这种动员造势啊，都是找自己的人来啊，那老实讲也劳师动众。打不一样的选战，有没有连胜文的帮助？丁守中语带玄机。上回北市长选战初选，丁守中呛连胜文别当靠霸族，连胜文批评他忘恩负义，双方阵营选到翻脸。丁守中24年磨一剑，好不容易拿下北市长入场券，可不能因为党内分裂坏了选情。人情之常嘛，我觉得多跑几趟吧。 让诚意可以感动人。你会帮忙当调人吗？我，凡是能增进党的团结，有影响力的，我想我们党内每一位同志都愿意这样做。党主席要亲自扮演和事佬，当丁连沟通桥梁。蓝营想抢回首都市长宝座，两人恐怕得先把个人恩怨放一边。3立新闻黄大丰、尤家伟、叶婷、陈嘉文台报道。